精彩的魔术表演让台下的学生们看得目不转睛。新北市中和警分局106年度举办3场校园反毒宣导，最后一场来到了中和国中，全校近900人都到场参与。由担任新北市犯罪预防宣导大使的陈子强及资深主持人白白共同主持。不管是毒品分为几种，以及毒品的分类及知识，运用有奖征答的方式让学生们参与度破表。奖品一拿出来，都抢着举手回答。中和警分局员警崔万新也呼吁拒绝毒品进入校园，若是身边的人有涉及毒品，也请积极回报警方处理。拒绝毒品进入我们校园，那若周遭的亲朋好友有发现有人使用毒品或者是从事不法的活动的话，欢迎大家拨打110。非常开心的，这一次我们来到漳河国中，那做一连串的公益活动反毒，因为暑假快到了，那我们希望借由我们的表演魔术当中，非常活泼的节目当中，可以将我们反毒植入到我们学生的脑海里面。今天来这边的话，主要是做公益，然后宣导一下反毒的一些，微电影，然后还有精彩的活动表演。新北市议员邱凤瑶及游辉荣也到场关心，暑假快到了，呼吁学生们对于新兴的毒品要提高警觉，不要因为一时的好奇心而误了一生。漳河国中校长也表示，提醒所有同学远离毒品，也感谢议员及分局的支持。在暑假期间在外面招总的时候哈，千万不要碰到毒品这种东西，因为毒品这种东西不仅是会害了学生的一生哈，对于家庭的破坏的伤害也是非常的大。同学们哈，其实有时候因为好奇心，或者是一些同学们、同侪们的一些的诱导，让一旦染上了毒瘾呢，其实是非常可怜的一件事情，请同学们特别小心、特别注意。对，在这里也呼吁我们所有的同学啊，呼吁我们的所有的朋友啊，能够远离毒品。那也再一次的特别感谢分局跟我们议员的一个支持鼓励，谢谢。学生们对于这次的反毒活动也纷纷提出自己的看法，除了勇敢拒绝毒品，也了解毒品会导致家庭的破碎，如果真的误入歧途，至少要提出求救。毒品的形式多样化，要是我遇到毒品的话，我会勇敢说不。同学引诱你吸的话，我就尽量就一定要拒绝，不要让他得逞。之前看过很多新闻，很多家庭因为某个人吸了毒品，就可能害整个家庭破灭。可是如果真的戒不了，可以求人帮忙。现场也播放微电影影片，让学生们更了解毒品对于犯罪行为是一大助力，让这次的活动有别于一般大众对宣导活动枯燥乏味的印象，达到寓教于乐的效果，提高学生对反毒知识的兴趣，更能时时警惕自己。反毒从你我做起，赞！中嘉新闻，张嘉慈综合报道。